Aespa 在大阪演唱会上带来精彩演出与麦同乐，成员 Winter 想秀日文，问了成员 Giselle 最棒的日文怎么讲之后，信心满满喊出大阪最棒。本来要讲大阪不是音痴，但因为发音不正确，讲成大阪不是便便，让杰斯要直呼讲错啦。Winter 也高声尖叫，然后狂道歉。全宁宁在一旁也超尴尬。Winter 口误创造名音名场面，让麦都笑翻，直呼 Winter 天然呆，真的超好笑，太可爱了。惊慌失措尖叫超好笑。杰斯要还补充，不是我教的，是 Winter 自己学的单字。I don't know。Aespa 群演喜剧人实在是太搞笑了。